吃饭。今天我们吃南瓜煎，这个南瓜煎太长了。萝卜条，农家萝卜条，小时候的味道。我吃的这个是中辣。姐妹们，你看一下这个萝卜条，这个时候必须放冰箱保鲜。就是我们小时候，我们自个儿在家做出，自己在家切完之后晒完之后，拌调料装进老坛，就是那种小时候的味道。喷料表都是干干净净的。这一大盘就是1斤的，一定要放冰箱哈。不对，1斤还没装完，还有一些。生姜萝卜条，你看已经能吃辣的姐妹们一定要试试中辣，推荐姐妹们尝尝这个。挑个姜丝。不怎么咸哈，正常我们在家做的咸菜那个咸度。好，这个口感真的可以。必须放冰箱保鲜，必须放冰箱保鲜。重要的事情说3遍，拜拜。